迎收看今天大年初六新唐人财经新闻，我是赵廷玉。新闻开始，先来带您关心国际金融市场。美国第四季的 GDP 数据呢优于预期，提振投资人对美国经济软着陆的信心。好，美股四大指数呢周四收高，标普500指数站上去年12月初以来高点。德国股市呢周四收高，科技、零售、食品和饮料等上涨板块带领股市指数走高。好，总统蔡英文今天召开记者会，宣布年后呢由前副总统陈建仁接任行政院长，并组建内阁。而财经首长人选呢是备受关注。先前有消息指出了经济部长王美花渴望留任，另外呢财政部长的人选也可能由女性阁员来担任。锁定的人选呢有两位，分别是来自国产业务体系的现任财政部政司庄翠云，以及呢出身赋税体系，一月中刚从财政部长次退休的李庆。不过呢，也有消息指出了，虽然目前优先考虑女性阁员，但如果进行不顺利，也不排除其他人选。日本半导体大厂 Rapidus 总裁小池淳义在接受日本经济新闻采访时表示， Rapidus 将在2025年上半年之前建造一条2奈米半导体原型产线。 Rapidus 是索尼、丰田、凯霞、 NTT、 软银等八家公司在2022年成立的新公司。日本东京一月核心消费者价格指数年增率为 4.3%， 来到1981年5月以来的最高水准。东京核心 CPI 已连续17个月上涨，连续8个月高于日本央行的上涨 2% 目标。 IDC 报告数据显示，2022年第四季全球智慧手机出货量约为3亿部，较上年同期下跌 18.3%， 创下有记录以来最大的单季降幅。而2022年全年全球智慧手机出货量为 12.1 亿部，创下自2013年以来的最低年度出货量。香港政府统计处26号公布最新数据，2022年12月香港出口跌 28.9%， 创下自1954年5月跌 31.3% 以来最大跌幅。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台北时间今天上午，美国晶片大厂英特尔公布去年第四季财报，净损 6.64 亿美元，业绩呢没有达到外界预期，并预估今年第一季将出现亏损，拖累股价在盘后交易重挫近 10%。美国晶片大厂英特尔26号公布了2022年第四季财报，营收140亿美元，较去年同期下降了 32%， 亏损也达到了 6.64 亿美元，比华尔街预期的还要差。Q4 revenue came in at the low end of guide and was impacted by persistent macro headwinds which began in Q2 and underscored a 2022 characterized by unprecedented volatility which will continue in the near term.英特尔财务长辛斯纳也表示，今年上半年预计客户清库存的动作仍会持续进行。We're expecting Q1 to be the most significant inventory decline at our customers that we've seen in recent history. So it's, you know, if you look back over the last four or five quarters of reductions, this will be meaningfully higher, than all of those quarters. So, you know, obviously.Impacting the Q1 outlook. 另外，去年底，英特尔启动了裁员计划，估计将裁员上千人。一月三十一号，英特尔将裁掉加州圣塔克拉拉办公室201个职位，以及加州弗森176个职位。基辛格也表示，英特尔将专注执行成本削减计划。As such, we are laser focused on executing to our $3 billion in calendar year 2023 cost savings that we committed on our Q3 earnings call.We are making tough decisions to right-size the organization. 新唐人亚太电视林玉堂、张麒麟综合报道。来看到昨天彭博社报道，荷兰与美国官员今天将在美国华府会面，讨论限制对中共出口半导体制造设备。而彭博社今天上午发布的最新消息是呢，美国、日本与荷兰官员将在今天结束会谈。知情人士透露，日本与荷兰呢准备加入美国的行列，限制中共获得先进的半导体设备。那么荷兰将扩大对爱斯摩尔的限制，阻止爱斯摩尔呢销售 DUV 深紫外光微影设备到中国。
而日本也将对尼控实施类似的限制。知情人士表示，目前三方呢没有计划公开宣布可能实施的限制措施。而日本内阁官房副长官木原诚二表示，日本将根据美国与其他国家的监管举措采取适当措施。一位消息人士告诉路透社了，荷兰官员认为呢，新的控制措施目的是要解决国家安全问题，而不是图利美国晶片公司。好，兔年预估产业动态，首先带您看到晶圆代工厂上半年持续呢面临库存去化，预估半导体景气在2023年将先冷后温，看好下半年回温。另外呢，被动元件最坏情况已过，先蹲后跳，下半年迎曙光。接着是呢，预估兔年消费性电子需求能见度低，伺服器人士呢关键图为动能。而生技厂药阵临床将有可能迈大步，促使营运再迎高峰。再来关注美国商务部周四公布了最新的经济数字，美国经济在第四季度依然保持增长，其中消费支出功不可没。美国商务部周四公布，2022年第四季度美国的 GDP 年度增长率为2.9%，虽然低于第三季度的3.2%，但仍然优于市场预期。去年第四季度，美国经济面临诸多不利因素，在美联储一连串的激进加息下，房地产市场走弱，企业削减开支。不过，消费者支出在假日季表现稳健，增长2.1%。确保了美国经济在第四季度保持增长。Over the past six months, inflation has gone down every month, and God willing, will continue to do that. Manufacturing jobs continue to go up stronger than any time in the last 40 years. 最新的 GDP 数字也显示出美国经济的韧性。2022年下半年的经济增长抵消了上半年经济萎缩带来的损失，同时就业数字依然亮眼，申请失业金人数上周继续下降，接近历史最低。不过，美国经济在2023年依然存在隐忧，零售销售额在去年12月快速下跌。美国采购经理人指数显示，高利率和高通胀已对制造业和服务业产生影响。另外，美国公司已经连续5个月削减临时性工人，意味着更广泛的裁员在不远处隐现。大多数经济学家预期，美国将在今年下半年经历轻微的经济衰退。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金石综合报道。全球精品龙头路易威登集团公布第四季营收年增9%，来到227亿欧元，好高于市场预期的7%。主要原因呢是欧洲跟美国的消费者在去年第四季节庆期间大量购物。不过呢，中国市场方面表现不佳哦。集团财务主管向媒体表示，中国第四季营收呢大幅下滑，因为 COVID-19 疫情蔓延，导致仓库跟商店都出现问题。红灯，你看到下节新闻重点。日本丰田汽车人事大变革，担任13年社长职务的丰田章男交棒 Lexus 总裁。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到新唐人财经新闻，带您看到今天的国际重要财经报纸讯息。彭博社报道，针对能源与科技，欧盟提议对白俄罗斯实施新的制裁。金融时报，全球投资者呢以近乎创纪录的速度涌入新兴市场。华尔街日报，裁员潮从几家科技巨头呢扩散到其他产业。日本产经新闻， Suzuki 汽车将在2030年前推出6款电动车，并投入2兆日元推动电动化。继续带您看到日本汽车产业的重大消息。周四，日本丰田汽车宣布，66岁的社长丰田章男将卸下担任13年的社长职务，转任会长，后由53岁的 Lexus 总裁佐藤恒治接任社长。而丰田章男呢，是丰田汽车创办人丰田喜一郎的孙子，也是丰田汽车有史以来最年轻的社长。周四，丰田公司总裁丰田章男宣布，今年4月，旗下豪华品牌 Lexus 执行长佐藤恒治将接任丰田公司社长，他本人将接替内山田竹志出任董事长。本日の臨時取締役会で、本年4月より会長の内山田武氏が退任し、新会長に私豊田章男が。
新社長に佐藤浩二が就任することを決定いたしました。丰田家族第三代现任总裁丰田章男表示，佐藤不仅年轻，而且继承了丰田的理念、技术和实践。正解がわからない時代に変革を進めていくには、トップ自らが現場に立ち続けることが必要になります。それには体力と気力と情熱が欠かせません。佐藤恒治曾任 Lexus 总工程师、总裁和丰田品牌长，他希望推动未来汽车发展。車の本質的な価値を守り、新しいモビリティの形を提案していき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丰田总裁更换的消息公布后，丰田股价下跌 0.63%， 收在1893日元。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余良、张月欣综合报道。再来关心美国各地对中国知名影音软体 TikTok 的禁令呢，是逐步增加。美国联邦通讯委员会委员卡尔接受媒体访问时表示，美国政府应该要跟进印度，全面禁止中国海外版抖音 TikTok。India has banned TikTok across their entire country, so I think that's the right direction to go here. I think so. It's a really strong precedent. You know, India is obviously the world's largest democracy.So I think taking action in that context is very instructive. And again, there's two main issues here. There's national security, but also mental health. 好，共和党参议员霍利近期也表示呢，将提出一项法案，在全美范围禁止使用 TikTok。他在推文上表示呢 ，TikTok 是中国进入美国人生活的后门，威胁到孩子的隐私跟心理健康。美国一名中共间谍纪超群呢，因为充当中共的秘密代理人，日前被判处8年监禁。那在这之前，有一名前中共国安官员徐延军被重判20年。美国司法部周三宣布，现年31岁的中国公民纪超群将面临8年监禁。他被指控3项罪名，包括密谋充当外国政府代理人而未事先通知司法部长。充当中共代理人而未事先通知司法部长，以及向美国军队做出重大虚假陈述。司法部报告显示，纪超群在江苏省国家安全厅高级情报官员徐延军的指导下工作，向中共提供了8名美籍华裔科学家、工程师的个人资料，以供中共招募，进而获取美国先进的航空航天和卫星技术。徐延军是第一位被引渡到美国受审的中共情报官员。他以串谋和企图从事经济间谍活动以及盗窃商业机密罪被判处20年监禁。据司法部的介绍，纪超群出生于中国，2013年持 F1 学生签证抵达美国，2016年加入美国陆军预备役，2018年纪超群多次与一名冒充中共国安部代表的美国执法人员会面后，终于被捕。新唐人记者柯婷婷，纽约报道。好，带您看到下节新闻重点：拒绝不人道养殖。法国巴黎餐厅呢推全素鹅肝。休息一下，带您了解。欢迎回来，寒流来袭，对比昨天，今天明显降温又更冷了。民众除了在衣物上做好御寒，或是使用暖暖包跟手套等保暖小物之外，火锅店呢也在寒冷天气下迎来更多人潮。初五虽然气温回暖，不过初六呢又是迎来一波的寒流。北台湾低温下探甚至可以到6度，那民众外出呢，保暖工作是必不可少。路上行人全身包紧，穿着大衣、羽绒外套，戴上围巾或是毛帽，做起保暖工作。店家也是将保暖物直接设置在店外，设立了抗寒专区，满满的暖暖包，还有御寒的手套、袜子。而说到保暖，不可或缺的还有它。放入肉片涮一涮，天气寒冷，来上一锅热乎乎的鸳鸯锅，从身体暖到心里。火锅店中午刚开店就已经坐满了人，业者表示，寒流来袭之下，麻辣锅和养生锅是民众的偏好选择。会比较想要吃什么样的锅物吗？就麻辣锅，本来12月吃，然后发现只能过年后才能吃，但很开心。很适合我们这一次过年的定位状况，其实感觉就跟跨年差不多，在一个月之前就已经是都被预定满了。对，我相信这一次刚好在过年期间有这一两波寒流，我相信对火锅业者来说都是有蛮明显的提升。
台湾火锅商机一年上看400亿，过年期间要内用，更是在一个月前就已经定位完毕。而年假一波波的寒流，也让民众吃得满足又暖胃。新唐人亚太电视，龚建伦、曾新敏，台湾台北报道。好，我们再看到鹅肝呢，是法国著名的美食之一，但是养殖过程的强迫喂食常引人诟病。因此，巴黎有餐厅呢，使用天然植物性食材制作出全素的鹅肝，口感跟味道不输真的鹅肝，让许多人赞不绝口。切一大块绵密的鹅肝，放在新鲜的饼干上，这是法国逢年过节时餐桌上常见的菜肴。然而，要养出肥大肝脏的鹅和鸭，通常是用强迫喂食的方式。这样的饲养过程也引起争议，因此巴黎的素食餐厅主厨伯格在2年前推出全素的鹅肝料理作为动物性鹅肝的替代品，没想到相当受欢迎。L'addict du vrai foie gras animal trouveront pas forcément leur compte, mais quand on n'en mange pas, quand on est vegan, quand on a déjà l'habitude de manger des faux gras, comme on appelle ça.伯格研发的素鹅肝使用腰果、葵花油和椰子油等天然性植物材料，混合均匀的材料经过多道工序制作出的成品，看起来就像一般的动物性鹅肝，但口感更加绵密滑顺。Les goûts et surtout qu'on arrive dans une ère du temps où les produits animaliers ne sont de moins en moins bien vus et je pense surtout sur la façon de faire du foie gras qui est pas la meilleure. 虽然鹅肝是经官方认证为法国文化和美食遗产的一部分，但出于动物福祉方面的考量，一些国家和美国洛杉矶、纽约等地都已经立法禁止贩售。然而，法国鹅肝生产商在上个月公布的一项民调显示，有77%的法国人还没有做好改吃植物性人造鹅肝的准备。过年连假期间，许多人都会出门旅游。那么近年来人气上涨的露营呢，也成了民众的一大选择。我们透过镜头带你了解。位在青山旁的休闲露营区，旁边还有雪白梅花衬映，各式各样的帐篷一字排开，有单人车帐、炊事帐，还有可爱的香菇造型帐。露营的配备也各异其趣，就是洗完的东西，那个锅碗瓢盆，然后你就把它盖在这边，因为它有那个通风，然后就它，然后水可以往下滴，然后就这样晾着，然后它就会干。会想要写这个门牌，就是想说，我录到什么时候，我录到几岁就录不动了，然后将来我录不动的时候，我可以再回头去看看脸书，对啊，看我的日记这样。根据中华民国露营协会2017年的统计，台湾常态性露营人口已经突破200万人。近年来受到疫情冲击，露营人口持续攀升。每到假期，三五好友相聚露营烤肉，或是悠闲放空，体验不同的旅行方式，成了台湾新兴的休闲模式。觉得很好玩，然后又可以看风景，然后又整个就很放松，然后就而且又是大家一起，就觉得很开心。其实我一开始的时候是很排斥，对，因为以前念书的时候露营是就感觉没水没电很不方便。第一次录下去以后，就发现说，现在露营很方便，就是水电都有啊。对，然后就开始聊了起啊。露营的客人的水准越来越高，那相对的，我们提供的这个服务也要有相对的进步。比如说怎么样的服务？比如说你要有给他好的垫子啊，你要给他有这个OK 的设备啊，然后不错的环境啊，生态环境啊。有人喜欢揪团露营热闹一番。也有人只是想远离尘嚣，体验野外生活乐趣。不过除了好好放松充电，选择合法合规的露营场地，并降低人对环境的冲击，才能在兼顾安全与生态的最小干扰下贴近大自然。新唐人亚的电视李娟农、台湾台东、高雄采访报道。好，新年期间，许多人花不少精力化妆打扮出门。那么现在呢，有人发明自动化妆器，运用机器手臂、机器学习跟扩增实境等技术呢，让人轻松拥有完美妆容。对准手机镜头拍一张照，经过 3D 脸部建模，找出最适合的眉形，再搭配自动画眉机，轻松画出完美眉毛。这是今年在美国赌城拉斯维加斯的消费电子展上出现的一款自动美妆神器，吸引许多爱美人士的目光。I can then adjust the arch if I want. I can adjust the thickness if I want.
And once I've finished and like the shape, I click on apply. Then I take the device. The device itself has optical sensors here, micro inkjet printing, and it has the sensors of movement in the base. I put the device above my nose, swipe it right and left, and it will automatically shape it. 另外，业者还推出画口红器，搭配机器人手臂技术和机器学习，让双手不方便的人也能轻轻松松涂上口红，打造喜欢的妆容。根据调查，全美国约有4300万人由于中风、类风湿性关节炎、脊髓损伤等问题，无法用自己的手臂体验美丽。有了这两款化妆神器，爱美不再是难事。好的，您看到下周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2月2号，苹果 Alphabet 亚马逊发布财报。2月2号，美国联准会公布利率决议。2月2号，欧洲央行公布利率决议。2月3号，联发科举办法说会。以上是1月27号的新唐人财经新闻。大年初六，祝您兔年大吉大利，财到运到福兔到。感谢你的收看，我是赵廷玉，我们再会。